曾经，很多学妹都叫我为暖男，我乐此不疲。买早餐，谢谢。搬家，写报告。修冷气，当司机，但其实我不是暖男，是个软男，说不出的无力，做不到的坚持。眼下我觉得最不耻的赖，找了个女孩，两分钟的悲剧。阿育王活力喷雾，阿育王活力喷雾，阿育王活力喷雾，让你拥抱全世界。